这些水手正在海面上追捕着一头鲸鱼，男人拿起鱼叉，奋力地扔了出去。受到攻击的鲸鱼一个摆尾，带着小船在海面上飞驰。想要捕获这种世界上最大的海洋生物，也要承担着巨大的风险，因为一不小心船就会被它拽入海中。但狡猾的人类已经摸透了鲸鱼的弱点，他们在鱼叉上绑上几百米的绳子，他们知道只要鲸鱼力竭后会再次浮出水面，到时候就会任人宰割。但是这头鲸鱼的下潜速度非常惊人，船上的绳子在快速减少。男人见状向另一条船要了他们的绳子，很快另一条船上的绳子也在飞速流逝。这头鲸鱼的下潜深度已经大大超过了他们的预期，再这样下去，2条小船都会被他拖入海中。这时已经有人拿起斧子准备要砍断绳子，但是被男人阻止了。他们已经在海上航行了3个多月，他不想前功尽弃，眼看绳子所剩无几，船员的脸上都露出了惊恐的表情。男人也不像刚才那样淡定。这时绳子终于停了下来，鲸鱼力竭了，随后浮出了水面。船员们终于松了一口气，开始大声欢呼。随后人们凑上去，拿着鱼叉一叉一叉地朝着鲸鱼的身上刺去，直到它喷出带血的水柱后慢慢死去。而这水柱也让所有人的身上都沾满了鲜血。男人看着鲸鱼的尸体，这个画面他再熟悉不过。也许这就是大自然残酷的生存法则。这是由一个真实事件改编的电影。在19世纪，石油还没有被广泛的发现和利用，而鲸鱼脑袋里的这些油正是所有工业和照明最好的燃料，所以就衍生出一种叫捕鲸人的职业。虽然面临着高风险，但高额的回报却吸引着无数人出海捕杀鲸鱼。而男主欧文正是他们当中最疯狂的一位。为了能当上船长和获得更多的分成，上一次出海，他足足带回了1600多桶鲸鱼油，震惊了整个港口。而老板更是夸下海口，如果这次能满载而归，那船长的位置就非他莫属。要知道，在那个年代，只有贵族才有资格当船长。其实狡猾的老板只不过是想让自己的贵族儿子出海镀金，利用欧文出色的捕鲸能力，顺利坐稳船长的位置。很快，欧文告别了身怀6甲的妻子，带着一支队伍前往太平洋深处寻找鲸鱼的踪迹。即便再优秀的水手，也不敢说可以征服这片海洋。每次出行都会伴随着巨大的风险。欧文丰富的航海经验，每一次都使大家化险为夷，这也使船员们对他更加信服。可这引来了官二代的嫉妒，他骨子里的桀骜不驯不允许有人能凌驾于他之上。在他一意孤行的错误决定后，队伍又再一次的陷入危机。此时他们正陷入风暴之中，随着暴风雨越来越大，船只严重倾斜，海水倒灌，眼瞅就要 game over。这时官二代害怕，他不知所措。危急时刻，欧文挺身而出，割断了船帆的绳索。终于，他们付出了惨痛的代价，才逃出风暴。事后，官二代却把全部错误都推卸在欧文身上，并对他展开了人身攻击。Damn your impertinence! Do you know who you're speaking to? My name is Captain George Pollard. Pollard! And you, Mr. Chase, no matter how many whale pins you may have on your lapel, are nothing more than the son of a farmer. Fill this ship with oil and be home inside a year and rid of one another as quickly as possible. Trust me, I am every bit as desirous of that as you. 在捕鲸船上没有什么矛盾，是一头鲸鱼解决不了的。在漫长漂泊的3个月后，他们终于发现了鲸鱼群。他们迅速分成3个小队，划着小船向鲸鱼群驶去。看着成群的鲸鱼从身边掠过，从海面跃起，他们心里乐开了花。这一次一定可以大赚一笔。这种温顺的动物似乎也没有意识到危险的来临。按捺许久的船员们随即对鲸鱼展开了疯狂的捕杀。这一次，他们收获颇丰。可接下来，他们却面临一个艰难的抉择。他们在鲸鱼的脑袋上开出小洞，让身材娇小的船员钻进去，里面臭气熏天的气味让他无法忍受，但他只能强忍着，然后用木桶掏出这些看起来很恶心的粘液。这就是鲸鱼油。在19世纪，石油还没有被发现之前，鲸鱼脑袋里的这些油是最好的照明燃料，而高额的回报也让无数捕鲸人开始疯狂地捕杀鲸鱼。他们刚刚捕杀的这只鲸鱼足足产出47桶鲸鱼油，可这距离他们的目标还远远不够。他们只能继续在太平洋深处寻找鲸鱼的踪迹。可接下来的很长一段时间内，他们都一无所获，大家都开始变得非常沮丧。此时食物补给已经不多，他们必须做出选择，是继续航行还是打道回府。望着空空如也的货舱，他们不愿就此放弃。于是他们来到一座小岛，用鲸鱼油和当地人换食物补给，为接下来的航行做准备。在这里，他们碰到了一位断臂船长，原来他也是一位捕鲸人，因为一场海难而流落至此。交谈中，他们从这位船长口中打听到了令人振奋的消息。船长告诉他们，在赤道附近的海域里有成千上百头的鲸鱼，一次就能装满3000桶鲸鱼油。随后，船长又警告他们，那里有一只恶魔在守护，一只长达100多尺的白鲸，它仿佛知道人类在伤害它的伙伴，它也开始伤害人类。
船长的6名船员就是被这条白鲸杀害的。但是此时的官二代和欧文只能听进去那里有几百头鲸鱼，至于他口中的恶魔，他们根本没当回事。被贪婪蒙蔽双眼的他们就这样起航了。按照那位船长的描述，他们沿着赤道航行了很久很久，终于功夫不负有心人。这一天，欧文听到了鲸鱼的叫声，果然同行没有说错，他们在这里遇到了成千上百头的鲸鱼。船员们兴奋地大声叫喊着。和上次一样，他们迅速分成3个小队驶向鲸鱼群，贪婪的欲望促使着他们疯狂地射杀鲸鱼。就在欧文准备下手时，他的船被一个巨大的鲸鱼给掀翻了。这正是那位船长所说的恶魔，原来他真的存在。此时其他小队还没有发现异常，仍在疯狂地捕杀鲸鱼。这只白鲸似乎也并不恋战，而是直接驶向了他们的大船。一阵剧烈晃动后，众人发现大船竟然被白鲸撞裂，海水开始涌了进来，而巨大的撞击紧随其后。这一次，这只白鲸直接把脑袋撞了进来，而这次撞击对大船的损伤是致命的。愤怒的欧文把几只鱼叉绑在一起，用尽全力射向了白鲸，可他还是低估了这只巨兽的力量。随着他的下潜，瞬间被拉直的绳子竟然把千钧之重的船锚给弹了出去，紧接着艰苦的桅杆也无法承受，被这股巨力拉断了。而插在白鲸身上的鱼叉此时也被扯掉，紧接着这只巨兽在众人面前一跃而起，显示着它海洋霸主的威力。一场混乱过后，白鲸潜入海底拂衣而去，而此时的大船已经严重进水，正在下沉。船员们为了保命，只好尽力地拿出淡水和食物运到小船上。也许是上天开始惩罚他们，食物还没有搬多少，泄漏的鲸鱼油就碰到明火发生了爆炸，一下把所有能吃的东西都烧了个精光。10几个人在这汪洋大海上，就只剩下了3条小船和所剩不多的补给品。但上天对他们的惩罚才刚刚开始。这些水手在太平洋深处疯狂地捕杀鲸鱼，最终引来一只白鲸的报复。他们的船只被撞毁，生活补给也在爆炸中沉入大海，他们只能随风漂流。纵然有罗盘的指引，但是在茫茫的大海上，只会让人感到绝望。而欧文也隐约地察觉到，那头白鲸似乎一直在跟着他们。很快，1个多月过去了，他们不得不面对食物和淡水紧缺的问题。这一天，一觉醒来的人们发现一名黑人船员已经死了。就在大家准备把他推下海时，欧文阻止了他们，因为食物已经没有了，而这个人的尸体能救他们的命，可蚕食同伴们的尸体也没能让他们坚持几天。死的人吃完了，他们只能吃活人。为了生存下去，他们用抽签来决定谁来当食物。可这次不幸被抽中的是船长官2代。看到这个结果，所有人都说重新抽一遍吧，但是官2代不愿意，他毅然决然地让自己的表弟开枪杀了自己。他扶起枪，对准自己的额头，让表弟开枪。最终不忍心的表弟是这样做的。也许这就是捕杀鲸鱼给他们带来的恶果。再次漂流几10天后，他们又遇到了那条巨大的白鲸，他依然不肯放过他们，再次向他们冲来。这次欧文是站在最佳的攻击位置，他接过鱼叉瞄准，不过却迟迟没有下手。焦急的众人在旁边不断地催促着。欧文觉得他们变成如今这副样子，不就是因为贪婪的捕杀鲸鱼所造成的吗？于是这一次他放弃了。白鲸似乎很通人性，看到放下鱼叉的欧文，竟也选择了远去，不再攻击他们，慢慢地消失在海平面上。在海上漂流了87天后，他们终于被路过的一艘大船发现。此时的众人已是满目疮痍，骨瘦如柴。回到家乡后，所有人都像看到鬼一般不敢相信，而欧文也看见了自己的妻子，还有已经会走路的小女儿。船厂大亨们担心日后无人敢出海捕鲸，以晋升船长为筹码，要求欧文掩盖此次事件的真相。此时的欧文懂得了生命的可贵以及众生的平等，他毅然地拒绝了，然后转身离开。此后他再也没有出海捕鲸。而灵魂经过洗礼的官2代也在听证会上向世人说出了事件的真相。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这部电影是根据真实事件改编。现如今，一些国家仍然在捕杀鲸鱼和珍稀动物，归根结底就是没有买卖，就没有伤害。每个生命都有它的意义。动物是人类亲密的朋友，人类是动物信赖的伙伴。让我们关爱野生动物，保护美好家园。